江苏省江阴市华西村被中共的各级政府视为全国农村走向共同富裕道路的典型，对外宣称是天下第一村。日前，掌管华西村的原中共党委书记吴仁宝去世，他的子女接下了华西集团的主要角色。那么，究竟华西模式是个人集权加粗控制和世袭制的缩影呢，或者是中共操纵的一个骗局呢？下面，请看本台记者的报道。 3月18号，曾担任华西集团公司董事长和华西村党委书记的吴仁宝因肺癌医治无效，在家中去世，终年85岁。华西村位于江苏省江阴市华市镇，全村共有1500人，面积0.96平方公里。在中共所谓30年改革开放期间，吴仁宝积极迎合了中共当局的号令，得到了当局的特别扶持，成立华西集团公司，拥有全资及控股公司104家。 2005年，华西集团总销售额超过300亿元。另外，华西村还花掉30亿元人民币建成华西龙溪国际大酒店。华西村从此被当局标榜为中国最富裕村。华西模式成为全国农村走共同富裕道路的典型。中国各地政府和村庄都组织大批参观学习者前往考察。 据酒店前台接待人员介绍，入住这家五星级豪华酒店的总统套房一晚要价10万元。互联网强国论坛上的一个帖子揭秘说，华西村华丽的外表绝不真实，而是靠负债支持的门面。华西村民被称为最富有的农民，只是字面上的富有，他们其实连正常人的标准都达不到，因为他们被集中监视管理，谨慎地与外来人接触，连出去村外都要请示。 华西村民除了有限的零花钱，其他开销都要村里批准才能拨款，而且一旦选择离开村子，一切财产都要留下。吴仁宝呢，他真的是一个小人精，他知道中国的社会的治理模式，他在当中等于是崛起一些资源啊，他用一些，你没发现他把政治口号挂在前面，而正好呢，中国呢，他需要搞一个样本，他同时要搞一个他的，就是说样本，所以说，但是呢。 老百姓呢，在这个当中呢，实际上真的是没有什么自由的。大陆企业观察家何军桥表示， 2005年他去过华西村，他说村子里的房子从外观上看算是比较好的，但村子被围墙包起来，门口有保安站岗，街道上冷冷清清。慕名而去以后，回来说实话是非常失望的，我跟你讲。 我看不到什么幸福，看不到特别值得我思索或者探索或者很值得我感兴趣的地方。我唯一感兴趣的就是为什么街道上没有人。何军桥也指出，中共改革开放30多年，为了标榜建设、社会主义新农村的伟大成就，他需要有华西村这样一个典型用来骗人。而这么多年来，华西模式一直受到普遍的批评，在中国并没有复制出第二个华西村。华西村这个典型。 本身我觉得就不是很靠谱的一件事情，这是第一。第二，不可复制，凡是不可复制的典型，它一定是假典型，一定是有问题的，一定要给人们打出个问号的。然而，2011年8月，华西村以100万美元在美国纽约时代广场连续播放2个月广告，宣称自己是天下第一村。实际上，我觉得华西村的富有可能要打一个引号，就什么呢？很多贷款。 就国家的贷款可能有这个方面，政府的贷款，这个就不谈。就说即使华西村有财富，实际上他的财富90%的支配权都在吴仁宝的家族里面。据了解，吴仁宝的第四个儿子吴协恩接任了华西村党委书记和华西集团董事长和总经理，而其他子女也分别管集团的不同企业。 因此，大陆众多网友批评华西模式是个人集权、家族控制和世袭制的缩影，是个骗局。